不好意思，本来想着早一点的，然后结果吧，结果我，发生了一点点状况，然后就一直到现在，然后才止了播。其实，这周我就上。我刚刚和我们导员请完假，我要在北京待一个星期，然后下周一再回学校。胖了？我不知道哎。你好，我一直都挺胖的，好多了，确实，我就很。应该是上一次，上一次那个红白歌会的时候，我直了一次播，然后到现在的话，也过去10多天了。腿好多了。今天，没关系，我注意一点就好了。总选的时候，去年嘛，对，现在已经100多天了，注意一点就好了。其实吧。现在这样看着话，其实这个头发还是可以的，不是特别的浅。但是今天下午照那个生血的时候，照生血的时候，反正就，本来吧，我想梳一个就是那种。就是那什么那种兔耳双马尾，然后结果吧，结果那个黄鹤和夜猫，他们两个劝我说："老哥，你别想不开。"然后说那个这个衣服必须得把脖子露出来，要不然显着很胖。其实我今天吧。没有，你们想太多了。这是我刚才自己梳的。下午那个头型吧，到时候你们看到那套生血，应该就知道了。就是一个很，就平时我梳的那种发型，就很正常的发型。但是，因为头发颜色就是。没什么，然后就是因为头发颜色吧，太，我现在在中心，哎呀，别买这一套生鲜，就是没有想到那个光一照过来以后，整个头发就跟没了一样，反正就头发就变成白色了，跟背景几乎就是。
就是，反正就融为一体了。然后姐姐说，这个好像还要被当成公示照。我当时听到以后，就是心里面就是特别的爽，你知道吗？每一次照要当公示照的那个照片儿都照不好，哎，就是，我已经习惯了。这周上公演，你好，你好，我现在就是，不是，主要是。我真的没有想到这个头发照出来以后可奇怪了，就是这里长出来的地方特别黑，然后底下一曝光以后，就跟那个后面背景墙一个颜色，就像白发魔女一样。是的，而且我因为好久好久都没有照公示照了，然后我看我那些，腿好多了，我看我那个就是照片啊。就全都是这样的，本来就是今天姐姐给我梳的头发吧，就特别的贴。对，上公演的时候一定要注意，就是这个脸不要这样，对，一定要这样，这样才是瓜子脸是吧？没有，反正，你好，其实我想梳这个发型，上一次公演，这个发型是我今天刚刚自己梳的。你好，你好，然后。反正总选这期间吧，应该这公示照又是，今天的公示照应该又是毁了。你好，反正真的就是下一次明年吧，明年总选的时候，我一定自己梳头发。你好。我今天，你知道我为什么就是晚上直播的时候突然给自己梳了一个这个发型吗？哦，好的，我会注意腿的，谢谢，谢谢你们送我的礼物。哪吒。对，刚开了不到10分钟，反正。现在就是，谢谢。对了，对，今天是劳动节，然后祝大家节日快乐，嘿嘿。然后明天开始我也得开始上班了，早上有一节声乐课，其实我，谢谢你夸我可爱，不是我没哭，我是闹心，因为你说吧，总选其实真的挺重要的，但是，我真的挺担心今天的。没哭，谢。然后他回家了，明天回来。我真的就是挺担心今天下午照的那公示照，因为真的就，反正挺愁人的，今天下午照的照片。谢谢你替我宣传。如果大家有时间的话，可以用 QQ 搜索一下这个。17707103636，这是葛哥的应援群。
不是，是真的，就反正今天吧，今天照相照的真的是那个发型真的不好，然后这个发色因为也褪色了，照出来以后就反正挺奇怪的，而且我问姐姐，我说能不能帮我把头发 P 黑一点，姐姐说好像应该 P 不了，对，就是比较难，难度比较大。就只能那样了，好像不能重新照，因为今天已经是补拍了，是最后一次机会了。你明天考试，但是就是。行，下来以后我看看我能不能把头发 P 黑一点。考试能抄，你们能不能别给大家传输这种奇怪的想法？谢谢。但是其实真的，因为每一次照相都会有人照的不好看，也不能说每个人都重新照一下吧。对啊，就先这样吧。其实也有能比较好看的照片。对，我觉得哥哥姐姐们应该会挑比较好的照片。对，劳动节快乐！一根一根，其实吧，算了，我是真想不出来有什么办法能把头发 P 黑，真的，实在想不出来，还不会这种高科技的手段。明天几点上课？9:30吧，好像。其实我最近觉特别浅，因为在学校每天都最晚8点也必须起床的，对，我一般都是7点多起来。谢谢，不是摄影师的错，是我真的好久没有照相，而且今天下午的时候，我不是中午刚起来吗？这俩啾啾是我自己刚才弄的，毛笔画上去。就我今天不是中午起来的嘛，然后。最近就上火了嘛，是好好休息，腿好多了。然后这不是上火了嘛，中午起来以后赶紧喝了一杯黑咖啡，要不喝真的不行了，那脸就是这块肿的，我现在这块都肿着呢，就是这整个这两边淋巴，就反正就。已经，现在好多，现在不是特别疼了，中午起来的时候疼死了都。对，我真的是就是睡不着，真是睡不着。其实知道自己休息不好，但是真的就是一点睡觉的感觉都没有。我是今天，我5点多吧。我半夜1点多睡的，然后好像5、6点钟醒过来了，我就跟自己说：“我说不行，你必须睡到12点半。”然后结果闹钟定了12:15，结果还是在不到12点的时候又醒过来。我就这两天每天都在逼着自己睡到中午，你知道吗？不是，是因为你这块就肿了嘛，然后喝点黑咖啡，能就是排排水，然后但是也没啥用。我看今天下午照相的时候，这块还是就是反正挺肿的，而且脖子也是肿的，反正挺粗的。我本来脖子就不细，然后反正今天没关系，没关系。对啊，
行，我好不容易直一次播，这刚15分钟，怎么也得半个小时吧。而且我真的这2天休息得很好，回到中心以后休息就特别好，因为中心非常安静，而且床很软。直接喝水，不行啊，喝水越喝越肿，所以就喝了一大杯非常浓的黑咖啡，然后立马就感觉精神了。我看医生了，医生说就是，就什么什么东西，反正就给我把脉，他说就是什么气血非常的不好，就是。反正那意思就是说比较，叫什么，我也不知道，反正就是说，就是气血不太好，但是他给我开了那个黄芪颗粒嘛，我好像就是我从小到大好像真的没吃过黄芪颗粒，但是这一次吃完了以后，我就是感觉自己那个舌苔没了。就是确实是舌苔没了，但是每天早上起来以后，就是，那个手腕还有脚都肿的，就是特别的严重。然后我回来那一天，蓝浩说：“我的妈呀，说你那脚趾头怎么肿成像面包一样？就是我手上这个纹儿全都没有了，就是像青蛙一样，就是都出坑了。”我没有起床气，就是我是那种不管我刚才。有多困，但是只要是闹铃响了，我就可以立马起来的那种。就反正好像我感觉我应该是那个过敏了，就是可能我是对黄芪过敏。我上网查了，他们说就是照理说吃黄芪它应该是就是补气的，然后它是就利尿消肿的，但是没道理。越吃越肿，你知道吧？然后就是有的医生就说，如果是越吃越肿的话，那应该就是药物中毒了。反正我这几天没有喝那个黄芪，然后我就好多了，真的，我好多了。我现在手就是这个纹儿又重新出来了，而且就是我每天喝很多水的，不是，但是确实是，就是那个给我吃了那个药以后好多了，但是也不一定是因为黄芪，就我看一下啊，给你们看一下，是，而且说真的，就是我，对，多喝热水，我在石家庄看的。之前我脸不是，就是特就是烂了，去年脸烂了，就是没进团的时候，然后就是去那个石家庄省中医院看好的，当时那个小大夫，那个女大夫给我就开了几十块钱的药，然后就把我几万块钱的脸，就是都没治好的脸就治好了，但是这一次去就是。普通挂个号的全都没了，然后我就挂了一个主任医师，花了25，我记得上一次去好像就花了4块吧，这一次花了25，然后是就是2个医生给我看，男大夫，然后但是就是花钱也花的多了，你知道吧？然后而且还给我整中毒了，哦，没有，我不是湖北的，我是东北的，我是东北的，我是黑龙江的，主任医师不是老的，就是是2个中年大叔，对，
反正就是隔了很久去以后，我都不就感觉好像不去的不是上一次去的医院了。但是也得感谢他，就毕竟也是就是之前就是真的嘴里真的超级苦，然后那个舌头上面就是天天刷天天刷，但是舌头就是就反正舌苔特别的厚，反正然后但是确实是他，我虽然吃这个药吃中毒了，但是还是有一点用的。对对对。你说的对，但是这一次就是没有挂上号，对，没有挂上那普通的号，只剩什么专家号，还有主任医师号，专家号40多，我就想，哎，你可拉倒吧，就看个病，就这20就行了。就其实也有可能是这个东西吃中毒了，就是什么复方木尼兹奇颗粒，就这个药，也有可能是这个药中毒了。好的。不是20，是25。然后花了我254，花了我254块钱，加上挂号费，279，花了我将近300块钱。反正就是以后真的我就是学聪明了，我不会再挂什么主任医师什么专家门诊，我只挂那种普通的，就是4块钱10块钱的那种。而且这个药啊，我跟你说就很奇怪。它功能主治调节体液及气质，气质也是能调的，为4种异常体液成熟剂。而且这个药吧还吃起来有点甜甜的，我就觉得挺好吃的，反正比那个这个黄芪颗粒要好喝多了。调节体液及气质到底是什么意思？你也有可能是因为吃它中毒了，你知道吗？你好。哦，没有，就是前些日子上火，然后肚子里面就是好久好久都不上厕所，然后谢谢。说这个有点尴尬。反正就是突然脸上，就是在之前那个长痘痘的地方，那个痘痘不是长就是脸烂了以后，然后它不是有疤吗，就是在那个疤上面就又重新冒出来好多痘痘，我当时就特别害怕。然后而且就是我后面这个耳朵后面这个淋巴真的就是长了一溜那个包，红色的，然后好像就是摸起来就是有点像脓包那种感觉，后背也是，我就特别害怕，因为我上网查，他们说有可能是叫什么疱疹，带状疱疹，然后说长这种东西就是时间长了就什么会超级疼，然后说还有可能会耳聋面瘫，我想。我正好长在耳朵后面，然后还有嘴边上了，然后我就想我本来吧我就是我一笑嘴就有点歪，
我当时真的我就要吓死了，而且就是我在长这些东西之前，就是我腰疼了得有一个星期，正好就脊椎这块儿，我当时真的我就吓死了。对，我当时真的就要吓死了。我在那个我和我妈还有我爸的那个群里面，我就跟他们说，我说妈爸，就是非常非常严肃的说，我说我好像得了带状疱疹，然后我说我不是从小到大没长过水痘吗？我说我可能这一次真的就是生了很严重的病。然后我说，我今天中午我要去看病了，我要逃课去看病了。我真的特别害怕。然后我到了那个医院以后，就那两个大夫就是帮我看了一下嘛，他们说那个你耳朵后面这个吧，现在还不太好说。他说但是你脸上和你后背上就是上火了。然后他说，哎，给你开点药，你回去那个好好休息。然后说那个心思别太重，对，就多睡觉，多喝点水啊。然后就说，但是3天以后，如果要是还没有好的话，一定要回来复诊。然后还真没用3天，就2天，我脸上这个包就平了，真的就是前一天晚上还就反正真的特别严重。其实你看现在这块儿也有一点凸起来，然后用了那个药膏以后，立马就破了，那个脓子也就流出来了。不是，就是，可能是因为我真的抵抗力有点太低了吧，心理上不是，反正真的就是，我一感冒，然后我这个淋巴就会肿起来，这边也是，然后要么就是腋下这块儿这个淋巴也会很疼，但是这一次没疼，这一次是耳朵后面，就是这个脖子这块淋巴特别疼。你好，脑白金。我估计这一次是因为，就是这个冠周炎有点就是受它影响，然后所以就是才这一次就会在脸上，然后还有就是耳朵后面那个淋巴附近长包。我最近就是天天吃消炎药，然后牙也不疼了，然后感觉就是肺好像也没有那么多痰了。其实我不是感冒，我倒是真没感冒。我会参加首演的，我从明天开始，他们就给我补习了。对，我智齿就是，你们是看不着了，就是我没有蛀牙，我从小到大没有长过蛀牙，但是我，去年吧，长了那个，就发现自己那个智齿顶出来一点了，我以为它会全长出来，
但是它现在的话也就只长出来了三分之一，这边长出三分之一，然后这边长出四分之一，有的时候一上火，然后就一吃东西，假如说碰到它了，磨到它了，然后这两边一般都是这边肿，所以我现在就不敢用这边嚼东西，然后导致我感觉我以前的脸挺对称的，但是现在就笑的时候，感觉这边嘴角上不去，你知道吗？就是感觉自己有点嘴歪眼斜，就是因为它。可是我不敢拔牙，我从来都没去过牙科诊所。我不是浑身是病，我真的平时可好了，但是每一次只要就是我，就是只要我一想点什么事儿，然后我要么就脸上会长痘，要么就会，就反正就会突然生病。真的，就每一次我只要就是稍微一多想一点事儿，就自己觉得没怎么样，但是就真的，马上就会病倒，每次都这样。可是我根本就控制不住我自己的思想，这太难了，这对于我来说真的太难了。不是怕死，是有的时候你知道吗？就是长哪里我都不害怕，但是一旦就是长脸上，肯定就不是什么好事了，真的。对，因为我就是那种只要上一点火，然后就会在皮肤上面就马上会体现出来的人，对。平时我真的很少生病，谢谢。是的，是的，是的，就是因为喝水喝得太少了，然后就是，一个恶性循环吧。就是身体脱水了，然后自己不知道，对，就会导致什么便秘啊，然后反正一系列的，总之我以后我会多喝水，就算第二天早上肿成猪头，我也要喝水，就半夜起来我也要喝水，谢谢，谢谢。我感觉我真的心挺大的，真的。但是每一次就都会，就真的，我感觉都没有多想，但是就会就发生这种事情，你看了，就比如说高考的时候，其实我一点都，我就觉得那个东西，学了就学了嘛，对吧？就管它最后会变成什么样呢？能不能考上呢？反正肯定能考上个本科吧。而且我觉得我也就数学不好，我别的科都很好，对吧？然后，可是就是我明明觉得自己，没有上火。就感觉也就那样嘛，而且睡得也挺好的，吃的也不错呀。结果就是在高考前的半个月，我就嘴上长了那个，一开始它是就是往出冒水儿，我没有在意，因为我觉得可能是让蚊子叮了。不喝水又这么吓人，甲状腺结节钙化。
五一劳动节快乐。网上报名，网上报名。嗯。然后，就反正那个时候一开始就是嘴上就出现了一个小小眼儿，我以为是蚊子叮的，就它不停的往外流水。嗯。对，真的真的真的。他就不停地往外流水，然后我就没在意，我就觉得过几天就好了嘛。但是结果就是就开始越流越多，越流越多，然后还在他周围就是出了很多，就反正我有点忘了长什么样了，就后来就整个嘴，你知道什么是香肠吗？我以前也从来不知道，然后自从那一次长，就嘴上长了那个什么什么鬼，就好像什么，嗯，叫什么葡萄球菌，不是小儿麻痹症，谢谢谢谢。反正，对，当时就是整个嘴，就是，反正可特别吓人，而且就是你整个嘴是硬的，你知道吗？他表皮全部都坏掉了，嗯，不是，我一开始以为只是被蚊子叮了，然后只是渗出的那个组织液，但是其实不是，他那是因为长了脓包，但是因为他是嘴上的嘛，我总去舔他，然后就是他就一直往外流脓，就是你看不到他长包，他就一直流脓。然后最后就是我就是吃饭我都得，就是我没法说话，你知道吗？因为你整个嘴就是全都那个裂开了，就反正当时特别吓人。但是其实你说一个高考，我真的都没放心上，因为我觉得我肯定能上本科。对啊，然后最后我真的就上本科了，这有什么可上火的呢？但是就每一次就是一要就是发生点什么大事儿，我就会，就反正不是这儿流脓就是那儿流脓，我都控制不了我自己。其实我根本心里面就没有特别多想过，但不知道为啥只要一想然后就会这样。啊，然后后来就是买那个叫什么，就那个药特别厉害，我给你们看一下。哪里去我现在讲的就是，嗯，就这个药，莫匹罗星，就这个药，嗯，对呀，就是很有信心嘛，因为就是我也没有想过考特别高的分儿，我就想比我平时高点就行了，然后真的比平时最后高了40多分儿。嗯，你好。对啊，东北话真的，尤其是那个吉林还有黑龙江这边就是不合适，你知道吗？因为谁都能听懂，你像就是我寝室里边大学室友，他们就是讲什么石家庄话，然后讲什么邢台话，然后讲什么广东话山西话，人家就是打电话的时候我都听不懂，
然后就我打电话的时候，他们谁都能听懂，特别尴尬，一点隐私都没有。嗯。总分儿，太小瞧我，真的，太小瞧我。嗯。真的太小瞧我了，简直了！还没过300，那没过300，那能上本科吗？这，哎呀，不行，我这心里可难受了，太小瞧人了吧！我好歹也是个二本，好吗？而且这个学校是石家庄本地的艺术类一表。真是，太气人了！我学文啊，对，四舍五入，四舍五入400多吧，嗯。没有，四舍五入400多。嗯，算了，不说了，我怕你们猜出来，我就太丢人了。嗯，因为，我给你们透露一下，就是，嗯，不是，这个学校就是放在我。就是如果我是从哈尔滨往外考，就是算是艺术类二本，但是如果这个学校放在石家庄的话，它是一本。嗯，太侮辱我了！我就是把数学减下去，我还有300多呢，太过分了，太埋汰人了。刚才那是谁？谁说200多？太烦人。嗯，有的人是靠这个校考成绩进去的，有的人是靠高考的文化课成绩进去的。我就是靠文化课成绩，我在这个学校校考考的不太好，因为我把那个当时考编导的时候，我把我近视眼。然后他那个字儿写的特别抽象，上面写的叫啥玩意来着？好像是叫人道吧，好像是叫人道。然后那个他写那个东西可抽象了，我真的写错，我看错了，我看成入道了。嗯，虽然就是我影评写的不错，但是我把那个电影的名字写错了。对，是的，就是，然后我就折在这上面了。对，所以就是我是靠那个高考成绩进去的。什么叫不清楚、不认识字儿啊？哦，没有，我高考语文考了我们，对，是，就是算是我们全校第一了。理科我不知道有没有再比我高，反正当时我们整个就是文科排名，我语文分儿是最高的。我不是学导演，学编导。嗯，你想想，你写一个影评，你把人家那个电影的那个名都写错了，人家就是让你过了，都够给面子的了，就很危险的，当时，嗯。
150刚过期是哦，我理解你，你应该是和我妹妹一样，我妹妹她就是，就反正她很讨厌语文。其实语文，怎么说呢？语文其实大家阅读分儿，偷偷告诉你们，就算是再厉害的人，阅读分儿其实也就比那个普通人啊，也就高那么几分儿，是在哪儿拉开的差距呢？就是在那个诗词填空，还有选择题上面拉开的距离。然后你也可以把作文算进去。对，其实就是他语文再厉害，他也必须得把前面那个诗歌填空，然后还有那个选择题，就是他必须保证选择题几乎全对，然后诗歌填空就是不可以有出现任何错误，他才可就是有可能得高分儿。而且就作文，其实就只要不写跑题了，大家分儿都差不多，就是这几道题拉开的差距。我妹妹跟我长得差不多，对，比我那个眼睛妩媚一点，然后就是比我脸尖一点。选择题就对了5道。你在开玩笑吗？语文好像一共就4、5道选择题吧？你这不是都对了吗？但是我感觉我作文很一般啊，我每次都瞎写，就只是没跑，就只能算没跑题而已，就和别人差不了几分。我妹妹十三，不行，怎么又说到高考去了？不想再回忆这种伤心的往事，拒绝回忆。你们那是什么卷子呀？怎么会10多道选择题？我感觉我没记错呀，语文好像就4道选择题，还是5道？我。我不想说。不是，谁？你才30多了，你40多了。你知道，就是当你过了18岁以后，你就不想说你自己有多大，因为现在00后实在是太多了，闹心，脑瓜子疼。什么本命年？谢谢。比妈妈小，比妹妹大。谢谢。我觉得你们应该有很多都和我同龄吧。
谢谢。握手一句话都说不出来，我也经常，我经常就说那些很无聊的话。反正我感觉我这个人真的是挺无聊的。真是，这直播没办法直播下去了。谢谢。14岁，你是属鸡的吗？子鼠丑牛寅虎卯兔辰龙巳蛇午马未羊申猴酉鸡，你是属猴还是属鸡的？还是属狗？属猴。一样大，属牛。我跟你说，我最知道属牛的是多大了。属牛的今年都20了，而且如果你生日再大一点的话，你都21了。谁说属牛的32了？人家还没有过生日呢，好吗？顶多是31。我现在那个不能动气，我现在不能动气，淡定，8岁，看我用鼻孔瞪你们。太讨厌！其实我是没有那么在意了，对，是的。我觉得年龄这种事情也没有什么了，对吧？对呀，像我这种人，像我这种女孩子，像我这种女孩子，虽然啊。对啊，你知道什么叫冻龄少女吗？你看那些就是那种美女、青霞姐，然后还有那个飞鸿姐，俞飞鸿，他们都是就是年纪轻轻的时候就比那个身边那个和自己同龄的人就看起来要成熟嘛。那是因为你知道美女她都是就是。骨相美，你知道吗？就虽然说可能会看起来比较显老，但是这样的人他抗老，他岁数大了以后，就是当那些就是，比如说那些，就长得比较平淡的那种，岁数大了以后，然后脸就是比较泄嘛，脸就塌了，然后但是我们这种脸不会。对，因为就是骨头在这撑着呢，你知道吧？
就虽然说那个现在是看起来像三十多了，但是等到四十多的时候，看起来还是像三十多，对吧？嗯。你们学校是针对联通，我们学校是针对移动和联通，然后他就是只对那个天翼友好，学校就是全部被天翼覆盖。嗯，化妆品，才不是。你看那个谁，你看章子怡，章子怡就是他，你看他这么多年，他现在三四十了，和他就十七八的时候没什么区别。对，就所以还要跟大家说一点，就是不要忽胖忽瘦，因为你忽胖忽瘦的话，也会把你的皮撑松的。我皮就特别松，我一胖了，我脸就变成就是特别方，然后而且就会有法令纹。就我真的一胖可丑了，可丑可丑。嗯，哼，这个就是我上网查了，他们说就是因为好像是蛋白质摄入不足。哦，胶原蛋白。你别说过了三十岁了，我感觉过了二十就已经开始。就感觉那个有眼纹了。因为我本身吧，我是一个就是我眼睛其实挺吊的，就是这样，我眼睛就不是这种下垂眼，就反正我眼睛应该算是比较吊的吧，就往上去的，但是我有一天发现我这块还有这儿长斑了，然后我还发现我这里有纹儿，因为我不护肤嘛，对。然后我这学期开始护肤了，就是，然后我可能是真的不适合护肤，对。反正就是长痘了，我就那一阵子我就长痘了，然后我就开始那个不护肤了，就是拍点水就拉倒了，然后皮肤就好了。哎，你说说。就是，就可能是那个营养那个比较跟得上，对，就不需要抹那些乱七八糟的东西。不是。我明白了，我明白你们就是说我眼珠子偏内侧的意思了，就是我对眼儿呗，就是我对眼儿呗。其实我承认我是有一点对眼儿，是的。但是没有办法，对，没有办法。我这周就上公演了。是的，我是有一点对眼，所以我以后可能不能梳齐刘海，因为齐刘海就是显着我更对眼了。其实我眼距一点也不窄，
但是就因为我对眼儿，我有点对眼儿，然后就显着眼距好像很窄的样子，所以我可能以后不能梳齐刘海了，因为它挡着你的话，你会就是越来越对。那我要这样吗？我要这样，就是看着你们。好难受啊。大光明，我以前经常大光明上公演了，不行了，对就对吧，我这是也没有办法了。这样呢？可是，不是，你知道，我吧。就是，怎么说呢？我小的时候，对，你们说的对，就是必须得睡觉睡得早一点。对，就这样凑合吧，没有办法，这都是爹妈给的。对，我不喜欢，你知道我为什么不喜欢？就是，怎么说呢？我为啥就是不喜欢散发？因为就是短头发，它也属于是散发嘛，就是因为首先啊，你们就是应该也能感觉到，我不是一个那种，就是我的脸其实挺有棱角的，可以说就是一个比较椭圆的方形。可以这么理解，是的。然后呢，就是，而且我的就是这个，这叫什么？就是我小的时候吧，我睡的枕头太硬了，然后而且就是我小的时候很胖，我妈说别人都会坐着了，我刚会翻身，就反正小的时候真的超级胖。小的时候就特别胖，然后又笨，你可以感觉到就是我体育真的就是很一般，真的就是很一般，但是不能说是差，是很一般。就反正我真的我脑袋就很扁，然后所以我没有办法散头，谢谢。就是。我一散头的话，就显着我脑袋可大了，因为你睡扁了嘛，你睡扁了，然后你这里，你应该能感觉到，就别人这里都是尖的，但我这里就是被睡的往上挤了，就是我这一块特别高，可是底下就是后脑勺又特别，就是没有那么鼓，就显着我，显着我。显着我脸比脑袋大，你知道吗？然后，所以，是的，就是其实我现在都已经能够感觉到，因为照理说，我小妹她头就特别圆，是的，不行，我真的梳不了披发。我没有办法梳披发，因为我这里就是比别人要扁，然后就上面又没有尖儿。我如果要是披发的话，就显着我头比别人大好几倍，就可就是像个老疯子。
我妈说我不能散发，我散发就没有气质。是吗？我不是脑袋，就是反正我脑袋就是整个骨头，感觉不是那么完美，我就真的不敢披散。真的不能散发，我不能散发，而且就是我可能平时就是怎么说呢？就可能我是的，反正就是我脖子呢。17的长线就，长线是什么？我想不起来了。卖萌？不会。反正吧。真的。不能梳刘海，就是因为那个刘海吧，我留不好，有的时候就会绞坏了，然后或者是那一天造型师姐姐，就是她不在状态。你好，那个干，嘴有点干，撕皮。那你是没有看到我侧面，现在侧面，反正就挺扁的。是的，我就是那个心态好，脸皮厚，因为就是反正我真的不能梳刘海，你看。我反而就是把刘海撩上去以后，就是显着脸瘦，你知道吧？就是因为我脸它不是那种就是我脸比较长，你知道吧？这块儿中庭，就是我。我整个脸是一个，就是，这叫什么脸？就反正就是我这块儿就比较长，然后就是我额头又不是那种，就是你们能感觉到我额头就这里稍稍的比这儿要窄一点儿，能感觉到吧？然后。我这脸型呢，就是其实是越露出来越觉得就是没有什么缺陷，但是反而我真的很不适合留刘海，因为你一留刘海的话，你看，就是如果你弄不好，就会就显着你颧骨特别高，然后而且还会就是显着这儿特别方。就反正就，刘海不会就是每一次都是一样的，因为有的时候，就可能那一天你的刘海就弄不好了，然后就真的吓死人。就是别人那个别的小偶像是因为脸型不好看，然后梳遮脸毛可以就是修饰脸型，但是我真的。我有遮脸毛，真的贼磕碜，就反而会显着我脸比露出来还要大一圈儿。是吗？就反正即使我梳刘海，我也得露出一边来。对，就是不能像那个。像别人一样，就是把它这样，就把它固定起来。我固定起来，真的就是，
因为有的时候你会怕那个，你会怕跳舞的时候把头发弄乱嘛，然后我们就想了个办法，就是用胶把它粘上。然后，但是我真的不适合，因为我不是那种，不是那种就是像别的女孩那样的圆脸，我是一个就是这儿反正挺长的，我不行，我弄不了那种日式刘海。这么社会的造型，是的，真的，就是以前那个我也觉得把脸遮起来好，但是我后来发现，就是适合别人的其实并不适合我，我反而感觉就是把脑门露出来会显着我脸短一点，但是我留刘海反而会显着我脸特别长，就是显着比别的女孩子老很多。我后来也理解了，就为什么一开始，大家就是都认为我是92年的，我就后来看了那个公演，我也能理解，因为确实看起来，特别是确实看起来很像30好几了那种，没有没有。我今天的造型惊为天人。但是只有正面能看，侧面就是得捯饬捯饬，就可能得把那个后脑勺这块儿垫起来一点点。没有，现在回中心了，我准备这周上新公演的首演。是的，你们竟然说我男装公演好看。可是那时候可胖了，就是我以前吧，我也可自信了，你知道吗？就是我以前我可自信了，我觉得我自己就是，我觉得我自己脸型就是可好看了，然后我就因为就是我上高中的时候。我班有个女生，她说我侧脸像吴亦凡，我觉得她可能是就是可能是，当时可能她近视，就反正从那以后我就一直觉得我侧脸就是像吴亦凡一样，就咔就下去了，我就以为我脸型可完美了，然后我就觉得不管我胖成什么样，我脸也都就是像个刀切下去一样。然后，直到就是，我就那时候就没有注意自己身材嘛，我以为就是我这种脸型，就是不管怎么样都会看起来就是很好看，瓜子儿脸。是现在的，然后就是那个时候吧，男装公演。就是那个时候胖，就比现在胖大概，将近20斤吧，然后我就对自己可自信了，我还整了一个那样的发型，我就觉得我一定就帅爆全场，然后我就觉得我就是我可帅了，就是觉得自己是那个全优糖最靓的仔。然后直到我就是那天晚上回去以后，我看了那个通宵看了一下回放，我当时真的就是，我特就是怀疑人生了。我就是我从来都没有想过，我是个方脸，方脸。然后我那一天我就把我那个从小学。就是到高中，就是我所有的那个，所有的就是证件照全都找出来了，然后包括就是我在那个我身份证照片，
就是虽然说身份证也胖，但是他最起码他是个鹅蛋脸呀，他也不是个方脸呀。我当时我就懵了，我就想我的妈呀，我是咋的了？我是怎么的了？我怎么还变方了呢？啊！然后我当时我就特别害怕，我就想完了，我因为就是我从初中开始，就我没事我就会就是揉自己这个，这叫什么？就咬肌呀、啊。对，就是因为那个看那个美妆节目，他就说你一定要给自己天天就是多按摩这儿，要不然就是说嚼泡泡糖啊，还有吃饭，有的时候就会让脸不对称。然后我一想，天哪，可能是对自己太自信了，就是从入团，就是从那个上大学开始一直到入团，我都没有就是关注过自己的脸型，然后而且还不知不觉就是进团以后就长胖了。那时候就吃那个药嘛，就是有那个激素，就是它很久那个激素就是才会在你身体里代谢掉。真的，我跟你们说，就是一定要时刻关心自己，你不要以为就是你瓜子儿脸，然后就是你就永远是瓜子儿脸，更何况你还不是个瓜子儿脸。所以说就是你稍不留神变胖了，或者是就是怎么说呢，就是反正真的就是一定要时刻关心着自己。就像我因为长时间的总用这边咬东西，我以前脸很对称的，但我现在感觉我嘴歪了，就是笑的时候，我今天看公式照，我真的就是我笑起来我嘴是歪的，太可怕了。真的挑战不可能的时候，就是我那时候就是也胖，真的是胖。你们可以看一下那个时候，你看那胳膊有多粗，然后就那个时候也不知道就自己上镜啥样，然后而且也就是其实那个时候我们剧场经理也告诉我们说，姑娘们，你们前一天晚上上公演之前或者要上节目之前千万别喝水，但我就没有放在心上，因为我自己就觉得自己脸长，然后就觉得上镜肯定不会很难看。我真的特别特别在意，你们不能这么黑我们，黑我们副队。真的，就是我也一直认为我自己特别特别完美。但是有的时候你越不在意的话，你真的等你发现的时候就晚了，因为你不知道怎么去调整它了。真的就像我现在，我就是感觉自己嘴歪了，那咋办呀？就歪着呗，没有办法。苗苗还在家呢。苗苗考试这周要。对啊，我这周要上公演。但是就是新换的歌我还没学，所以说明天我开始学。不知道就是首演那天能不能上。我是怎么瘦下来的？说实在啊，我已经有将近，就是从上个月清明节回学校以后，我没有吃过一口大米饭，真的。
一口大米饭都没吃过，就是每天的水果，青苹果，苹果我都不敢吃，我只敢吃青苹果，然后黄瓜、胡萝卜，就是还有上个月买的一箱饼干，就那种杂粮饼干，其实那种东西不应该吃，但是因为如果要再不吃，时间长了就该潮了。就现在吃，已经有不少都潮了。我不是在炫耀，真的。你们可以去看一下，我真的，我一胖，真的就变成方脸了。就是我本来我脸其实就，我之前一直以为自己就是脸是鹅蛋脸，就是那种没有棱角的。我后来才知道，其实人看镜子的时候，真的对自己没有一个概念。对，其实我就是一个，就是有点像椭圆的方脸。我知道，他们两个各种，我看了，恋爱的酸臭味，看不了他俩，看不了他俩唱的歌，真恋爱的酸臭味。我现在就是精神特别敏感，我就看不得这个，真的。是的，所以我我每天都要吃一点胡萝卜，因为胡萝卜它就是对身体好。我对自己很清楚啊，我感觉我跟蓝浩很清楚啊，对啊，但是我，你现在心不烦，对，他老管别人叫老公，习惯了，叫呗，反正还是我俩住一起啊。他岂止是和刘亦菲，他还和徐婉玉，甚至就是，甚至上一次他跟叶苗苗拍了那个七夕节的特殊笔记，谢谢。然后他在里面气死我了，他戴着我的假发，然后他去撩别的妹子。他戴着我的假发，穿着乔玉科的花老头花衬衫，然后他去撩叶苗苗，我就那么一个，就是我觉得叶苗苗是就是在我们队里唯一就是觉得我还。觉得我还有一点男友力的一个女孩子，就觉得我还挺帅的，唯一一个。叶苗苗从那以后管蓝浩叫老公，我就是有一些话就是太生气的，不能老回忆了。谢谢。我现在就是已经不想想那些了，对，因为你知道，就是有的时候吧，
就只能当哥们儿处了，对，你不能要求太多，因为你要是要求太多，你真的能把你气死，就是你喝一口凉水都能噎着那种。不能想太多，就当个哥们儿处着，对，就得了，好兄弟。是的，就是我不怕吃水果变胖啊啥的，蓝猫想进 B 队，应该是。是的，但是他咋说呢？他比较能控制住自己，你知道吧？就是看到那个他喜欢的那个前辈的时候，他能感觉就是不太熟，你知道吗？他能就做到这样。是的。啊？好基友一辈子，你爱他吗？爱这个问题太深奥了，不要这样对我。这个问题真的实在是太深奥了，我没有办法回答你们。如果他要是变性的话，我还可以考虑一下。因为我感觉就是，我再着急，我也不能就是改变我的性取向吧。心都快跳出来，却装作面无表情，不可能！别离镜头太近，心扛不住。爱他就原谅他。这个太可怕了！你们脑瓜子里想的是什么鬼！Oh my god！我擅长飙车，但我觉得是一直是你们在飙车吧。其实我倒觉得还好吧，因为就是我是那种就是情绪比较内敛的人，对，就是我不会像他们那样，什么一口一个老公，然后什么我爱你，这个不行，我跟你说，就是我昨天看到一句话，就是 不好意思，大半夜的吓着你们了。不是，就是我是这么想的，就是我是。我跟你说，每一次腾格尔老师唱《天堂》的时候，我都特别想哭，我就感觉自己是草原上，自己上辈子可能是草原上的一匹野马，或者是草原上空飞翔的一只雕，就感觉特别的想哭，就是灵魂深处那种感动，就是感觉
很多东西用语言来说实在是太匮乏了，真的特别特别特别的感动。而且就是我，而且就是有的时候那个你们看，就是有很多外国人看腾格尔老师的那个歌了吗？其实外国人根本听不懂他唱的是什么意思，但是大家就是每个人都觉得想哭，就是觉得心灵被震撼了，你知道吗？真的就是很有魔力的一个人，而且就是他的唱腔真的是艺术，真的是一个艺术。就是你不知道他是怎么发出来的那种声音，而且也没有人教过他要这样唱，就是世界上都没有这么一种唱法，但是就是让人想哭。拉倒吧，上一次我练了好多天，录出来那个腾格尔老师的桃花源，我感觉跟人家唱的都没法比。哭现在是哭不出来了。我是不会哭的。不过感觉 cos 疼，我已经 cos 过他了。但是就是唯一不像的地方是没胡子。对。哦，女版。是的。发际线。你想看我的发际线吗？我觉得我要是再往后搂了，应该也和他差不多吧。谢谢，谢谢。啊，口袋不能直播了。不知道哎，我那天听蓝浩说了，我也觉得挺可怕的，因为我对狼人杀有阴影，就是我被我玩那个程序，那个狼人杀 APP， 我被人骂过，然后我就有阴影，我就很讨厌那个游戏。好的，晚安。我几点关直播？12:30，还有14分钟。对呀，我感觉这个月鸡腿应该是提不出来了。对，因为现在就是离那个最低的那个还差好多，还差一多半呢。对啊，
这应该就是就这样吧。对，这个月刚开始，对，我觉得就这样吧。对，清空也没有办法了。好的，晚安。真的，我被就玩那个游戏被人骂过。真的，就是当你觉得你只是在正常的玩游戏，而且就是。而且就是你只是很正常的说话的时候，然后你被人骂了，你真的觉得就心里很难受，而且就是你的那个素质又在告诉你，就是不能和他对骂，就是你是一个有文化有背景的人，你不能骂人，就那种感觉特别难受。女的，不行，不行，我觉得有点骂不出来。真的骂不出来。要是平时就是自己就是自己抱怨的话，也就骂人也无所谓了。但是，我实在是感觉那样有点太讨厌了。可是就是咋说呢？不知道，就感觉心里挺别扭的，骂不出来。如果要是平时自己平时念叨也就算了。小笨猪，野猪佩奇。不过我真的感觉小猪佩奇现在贼火，火的不行了都要。但是好像说那个小猪佩奇在哪个平台说那个全部被下架了。哦，想起来了，抖音是吧？我那天看新闻说的，说那个好像是因为版权问题吧，然后就是。抖音上面所有小猪佩奇的那个素材全都被下架了。小猪佩奇，我觉得应该不是被禁了，应该是就是人家那个是要版权的，对，就像迪士尼的那种，就是人家动画形象，就比如说你这个平台，你不给我钱，就是。或者我不批准你版权，你不能用我的那个动画人物。我觉得是因为这个，因为我看小猪佩奇它里边挺健康的，因为它是就是给小孩看的嘛，对，它是那个幼教。我觉得是因为抖音上面就是没给人家版权费，然后就是老用人家东西，人家就不让呗。
泥巴坑，这个小孩子应该都会吧？我觉得小孩儿就是，比较淘的小孩儿都会，就很少有像我这种就是，我真的我小时候可傻了，我妈不让我玩沙子，然后也不让我玩那个和泥，我就真不玩，就是别的小孩儿玩和泥或者玩沙子，然后我都就是。后来我就搁旁边站着，就是小时候傻的，老师和我妈不让干啥，我就真不干。然后后来就变得就是因为太实诚了，就是我不想干的事儿，我会跟老师说，我说老师我不想这么干，然后所以就是老被老师说，老得罪人。切格瓦拉啥玩意不是，我妈，她就是觉得很脏，然后，而且就是我妈说，小孩如果玩沙子，那个沙子就是嵌到你手指盖里。你手指盖儿就是说，最后会越变越白，越变越白。然后你，就反正，我小时候就觉得可吓人了，我就不敢玩沙子了。然后玩泥纯粹是我自己觉得很恶心，我觉得就很脏。打工，我这学期我真的打工了，人生中第一次，就是去那个烧烤摊儿，纯菜，1个小时10块钱，没有，我可不是马宝。我7、8岁的时候，我妈生了我小妹。对，我7、8岁的时候，然后我妈那个时候，对，我那时候好像我记得我是上3年级，然后那个时候我妈怀了我小妹，对。我就是从2、3年级开始，我就自己一个人上学了。对，我家离学校还挺远的，就是要走将近20多分钟吧。我很小的时候我就自己一个人上下学，就是没有人接我了。然后我3年级的时候，就是其实也不是3年级，就是在那之前。我就自己梳头发了，然后去啥肯德基呀？贫困县，学校在贫困县里边，还肯德基呢？我都没见着过那里边有肯德基。哎呦我的妈！那整个屯子都是我们学校来了以后，然后才。感觉周围才有东西了，你知道吗？谢谢。反正就是，我记得清清楚楚的，那个2年级结束的那个暑假，然后第一天就是暑假，我就给自己梳了一个。就是跟现在一样的，跟现在一样的发型，但是就是要更高一点，因为小的时候嘛，就是都梳顶上嘛。对，之前是我妈给我梳的，但是就是
那一天开始，我就开始自己梳头发。谢谢。因为我就是一个很好奇的人，我就是别人会做的事儿，我也想会，然后就喜欢动手做各种东西。其实我觉得就是主要原因也不是自尊心和自理能力吧，就是作，不是，也不是作，谢谢，就喜欢作死。但是就是我那种作死和我小妹不一样，我小妹她什么都敢拆，但是她拆了以后安不上。就比如说她曾经把我那个智能手机就是拆了，我不知道她咋拆的，而且那个时候她才5、6岁，但是她拆完了她装不回去。可是我小的时候是，就是如果我把一个东西拆开了，比如说我把我的电子琴，就是玩具电子琴，或者是很多那个玩具，就是我把它卸了，但是我能安回去，就是我必须，我会保证自己能把它安回去，然后我才会把它拆到那一步。但是我小妹她是破坏性的呀，就是我觉得这个不太好说。反正我从小到大就是特别好奇，然后我笨，我还就是总喜欢去农村，以后总喜欢跟我小姨就是爬栅栏，然后爬墙，经常就是爬爬就挂在那个帐子上了，你知道吗？我到现在肚皮上还有疤呢，就是因为太笨了，然后还总喜欢，就是自己又笨，然后又作大死，就是还就习惯了。反正受点委屈也不能掉块皮，对吧？皮实点儿就好了。半点了。好吧。那我要关直播了。好的，我该睡觉了。我今天都说了一些什么东西啊？感觉就是直播没说什么正经话。你们不要和我一样的，因为就是我是做过全麻的人，对，我脑子就是可能当时受了点损伤，对。对，不要和我一样，我就是我以后就可以找借口了。拜拜。